大家注意看，小鸡不用剁，直接给它放到电饭煲里，然后呢，再来上2个苹果，全程呀不用加1滴水，也不用开火，也没有油烟，就是小鸡啊最好吃的新做法，鲜嫩多汁，果香味浓郁，相信你啊也一定喜欢。接下来咱们把切好的洋葱和苹果啊，给它塞到肚子里面，让这个鸡肉啊充分的吸收这个果香。咱们全部塞好以后呢，这个时候啊，咱把剩下的这些啊全部给它倒进来，调味就非常简单了。首先呢，咱们在里面来上2勺的生抽在里面，给它来个2勺，然后呢，再来上少许的老抽，老抽呢是给它上色用的，少来一些。接着呢，咱们放入蚝油，给它提个鲜。想要这个鸡肉啊更加的好吃，颜色更加的漂亮呢，咱们往里面加入2勺的红糖在里面。接着呢，咱们用小手啊给它涂抹均匀。涂抹均匀以后呢，这个时候啊，咱们盖上锅盖，给它腌制个1个小时。现在已经腌制好了，咱们打开看一下。哇塞，你看这个颜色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往上面淋上2圈的食用油在里面，然后呢，咱们再次盖上锅盖，按这个煮饭键，让这个电饭煲啊给它炖熟。我每天啊都会分享一道简单好吃的家常美食，麻烦哥哥姐姐帮我点个红心支持一下。我在这儿祝您多挣钱少生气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感谢大家支持。我用这个电饭煲已经炖了1个小时了，咱们记得中途的时候给它翻个面。咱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哇塞，看这个颜色非常漂亮，全是这种金黄金黄的，老香了。我先来掰开，哇塞，现在满屋飘的全是鸡肉的香味啊！我先来尝一口，这个鸡肉啊特别的鲜又嫩，强烈大家在家里面试一下，一定要给家人尝一尝。关注我，做菜不翻车。